很多人问我，木子 AI 画图、AI 视频这些离我太远了 ，AI 对我们普通人到底有什么用？它是只能聊天吗？错，大错特错，它能让你不懂代码也能写脚本，能让你不懂医学也能看懂体检单，甚至能让你和已故的亲人再次对话。根据过去几年我自己的 AI 实战经历，我这期视频整理了普通人用 AI 解决实际问题的用法指南，没有任何废话，全是干货。我精选了30个能立刻用的场景，不管你是用 ChatGPT、Gemini 还是 Kimi、豆包等等，今天的思路全部都通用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第一个生活场景，这是 AI 最容易上手，也是最能够提升幸福感的地方。第一呢，就是解决吃什么的世纪难题。我每天最痛苦的就是打开冰箱发呆，不知道该做什么菜。但现在啪，一张照片发给 AI，3秒钟，它不仅会告诉你完整的食谱，连具体的做菜方法都全部交给你。我最近呢在减肥，直接告诉 AI 我的减肥目标，它就会立刻帮我生成一份热量不超标的1周食谱，这就叫私人定制。那确定了食谱，千万别直接跑去超市瞎逛。我呢会把要做的菜告诉 AI， 让它帮我直接生成一份购物清单，这样我进超市就可以直奔目标，拿完就走，效率翻倍。家里总是乱成一团，不知该如何下手。我呢直接告诉 AI 我家有多大，具体布局是怎么样子。平时呢只有周末有空，它呢就可以帮我制定一个分区的家庭清洁计划表，执行起来就不会那么累了。看到喜欢的家具，比如沙发不敢买，怕和你现在的布局风格不太搭，那你呢就可以拍一张自己客厅的照片，再把想买的产品照片传上去，就可以让它融合在一起，看看最后的效果，再做决定。那前段时间我去看中医，拿到方子就懵了。虽然医生讲了，但是我还是没听懂我的体质到底是什么。那我呢就可以把这个方子拍给 AI， 让它帮我判断，甚至根据我的体质我还让它进一步给出我一些相关的调理方案，建议我吃的食物，还有我应该少吃的一些食物。这个功能真的帮了我大忙。以前要体检报告出来，哪个指标高了低了，我妈就喜欢去网上乱查。大家都知道，网上查病，癌症起步。她呢总是越查越觉得严重，整个人惶惶不安，晚上睡都睡不好。现在我就让她直接拍了发给 AI， 让 AI 用大白话去解释这个指标到底怎么样，严不严重。那相对来说 AI 的回答就会客观公正很多，老人看了也会放心一些。那我之前有点小感冒发烧，我觉得去医院挂号又太麻烦，要等很久，但是呢我又觉得不是很舒服，我就把症状详细描述给 AI， 它呢就会给我一些初步的建议，让我心里就有底了。当然了，这里必须要强调 AI 的建议仅供参考，如果我症状严重或者是持续没有好转，一定要去医院看真正的医生。面对几千块的体检套餐，有时候眼花缭乱，不知道该选哪一个。那你就可以把自己的年龄、性别、家族病史都告诉 AI， 让它帮你去列出必须做的一些检查项目清单。或者呢，你也可以把市面上不同的体检清单截图下来发给 AI， 让它来帮你做对比。类似的方法，每次我去选保险、看保险条款非常头痛的时候，我也是让 AI 来给我一些建议的。这个功能是我从我侄女身上得到的启发，如果你是有孩子的父母呢，也可以参考试试看。我侄女呢是个10万个为什么，我偶尔陪她玩一下还好，但有时候带一天了以后，我真的是累得不想说话了。那我呢就可以打开 AI 的语音模式，然后让 AI 去陪她聊天，解决她的10万个为什么。你会发现 AI 的耐心是无穷的，而且很多你答不上来的问题 AI 都能回答出来。如果你有已故亲人的录音或视频，你用黑准或 ElevenLabs 这样的工具，是可以还原他们的声音，甚至是形象的。在特殊的日子里，让 AI 还原奶奶的声音，在你最低落的时候再安慰你。以前呢，我到了景点只会走马观花，很多建筑看不懂，也没有导游给我讲解。但现在呢，我可以对那些古建筑拍张照，让 AI 像导游一样给我讲讲背后的一些故事。这样一路下来，体验感就是完全不一样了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类似的经历，就是想去一个地方玩，网上的攻略看了半天，结果就是越看越眼花。那我现在只需要告诉 AI 我旅程的一个基本的安排，它不仅能瞬间给我一个合理的路线图，还能根据我的反馈实时调整，这比我自己一个人在那里纠结一下午高效多了。好，聊完生活呢，我们切换到职场。比如呢，你收到客户的报价邮件，价格压得特别低，你需要跟他进行几轮的价格博弈，但不知道该怎么把握尺度，那你就可以用 AI 来写不卑不亢、有理有据的回复。
开完会面对一堆乱七八糟的录音或会议笔记，头都大了。你还完全可以把文件发给 AI， 几秒钟一份可以直接发给老板的汇报就生成了。Excel 表格说简单挺简单，但复杂起来是真不会用。该用什么函数永远都记不住，总要去网上搜半天。但现在根本不用搜了，你只要用人话告诉 AI 你要做什么，你想达到什么样的效果，把表格发过去，或者是直接截图，它就能生成公式，你复制就好了。做 PPT 最难的是什么？就是面对着空白页发呆。这时候呢，我就会用 Gamma 或 AI PPT 这类的专业工具，输入我的主题，那大纲、配图、排版它就会一键搞定。我以前的 PPT 要2天，现在只要改字，2个小时就完工了。拿到一份几十页的合同，密密麻麻的，看不完也看不懂，该怎么办呢？我呢就会把合同发给逻辑严密的 AI， 让它帮我找出不利的风险条款，并解释一下陷阱在哪里。如果你做内容写脚本是让人非常头秃的环节，而我现在呢几乎都会用 AI 润色，比如呢把一些爆款的视频文案投喂给 AI， 让它来分析这篇文案的结构和语气，然后模仿学习，根据新的主题再写一个脚本。找工作怕面试紧张怎么办？你呢可以把你的职位描述发给 AI， 让它来扮演刁钻的面试官提问，你来回答，回答完再让它点评，这样提前预演一遍，到真正的面试现场呢就不会那么紧张了。最后呢是学习，在这个领域AI 能够帮你实现真正的降维打击。那大家买书前是不是经常纠结？网上的评论褒贬不一，有人说是神作，也有人说是垃圾，完全不知道该听谁的。这时候呢，我就会直接问 AI， 这本书的核心观点到底是什么？它最适合怎么样的人去读？这样它就可以帮你在开始前就过滤一些可能并不值得读的书。这是一个高阶的玩法，比如我最近在研究心理学，读了3本同主题的书，我呢会把它们都投喂给 AI， 让它来总结这3本书关于潜意识这个观点有什么共同点，有什么分歧，瞬间你就拥有了上帝视角，把碎片串成了体系。遇到像区块链、量子计算这些难懂的概念，到底该怎么学呢？我呢就让 AI 用给5岁孩子讲故事的方式来解释，如果他讲的连孩子都能听懂，说明我也能懂了，应该是这样吧。学新知识的时候怎么复习效率最高？那我呢就会让 AI 来化身出题老师。比如我之前在香港读研的时候呢，我就会把老师给我相关的所有学习资料都发给 AI， 让它来根据这些资料出一些题来考我。那我觉得这种以考代练的方法，记忆效果是最深的。学语言呢最缺的就是环境。我之前考雅思的时候都是要去网上找在线的口语陪练，又要花钱，又因为有时差，时间候不好。但现在 AI 完全可以当你的口语教练了，你能随时随地的和它练口语，最关键的是它完全免费。如果你想在短时间内去通过某个资格证考试，但不知道该怎么安排时间，你呢就可以告诉 AI 你的目标和你每天有空的时间，让它来帮你倒推每一天详细的复习计划表。你只需要严格做一个无情的执行机器就好了。那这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个应用，你呢可以用各种智能题赋予它相关的角色，这样巴菲特就可以帮你理财，乔布斯可以帮你看看你的产品到底怎么样，让老子陪你聊聊天，调节你的心态。最后一步就是让 AI 帮你处理过的这些经验，读过的书、写过的笔记都可以沉淀在一些 AI 知识库里，比如 Notion AI 或者 Notebook LM。AI 只是检索工具，你沉淀下来的知识库才是你在这个时代真正的护城河。那介绍这30种方法，其实呢千言万语汇成一句话，无论什么时候你有任何疑惑，都可以先试着问问 AI。其实我觉得现在市场上大部分的 AI 可都不值得报，因为 AI 迭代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，上个月备的课，这个月工具就更新了，全部白费。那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呢，最好的学习方式就是实践，带着问题去用才是最快的。甚至当你遇到问题不知道该用 AI 怎么解决的时候，你还可以继续问他，比如我想做这件事，我不知道该怎么用，你来帮我。相信我，他会是你最好的老师。我是木子，接下来我会持续分享普通人如何用 AI 去解决实际问题的详细方法。如果你对以上这30种方法哪个特别感兴趣，也欢迎在评论区里告诉我，我在未来可以给你出详细的教程。我们下期视频见。